你这个恶魔，他们只不过是一些与世无争的老百姓，你为什么要这样滥杀无辜？真正害死他们的人，是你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我就是你的天。要想活下去，就乖乖听我的话。你要杀就杀，我不在乎。 是吗？连他你都不在乎？你放心，总有一天，我会叫你称心如意。 师姐，嫣然，耐一下，好痛啊！一会儿就好，我帮你到镇上去找个大夫。我要你杀石中玉和李一齐，你办到了没？我一直找不到机会下手。胡说！你分明是下不了手。当初你杀害阴山弟子那股狠劲儿到哪儿去了？ 去看看阴然他们两个。祖师爷。 就像一条绳索，紧紧地捆绑住你的良知与灵魂，永远不得自在。人生的痛苦源于自大，妄自尊大的人最孤单，自以为了不起，高高在上，则高处不胜寒。为什么不回到人群中，真实安静地与众生共依共存？ 今日，就算你修成魔法，永远不死，一个独一无二的毁灭者，
没有朋友，没有敌人，也没有爱人，所有的一切全都离你而去，你活着还有什么意义？一句没有爱的躯壳，就像一个脱身死寂的黑洞，伴随你的是永无止境的黑暗与寂寞。你会日复一日饱受折磨，因为你永远无法真正站着和驾驭我的困惑。山天尊已经成魔，杀无赦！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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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在乎他的死活了，是不是？你想干什么？我要杀了他！我让你尝尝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的痛苦！不，你不要杀了我的孩子！我求求你，不要伤害他！我求求你放过他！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明晚子时以前。池中玉里一起，如果不死，你就别怪我心狠手辣。师父，我们成功了，我们终于铸成紫心双剑了。师姐，青剑怎么还是一样缺一个口？青剑缺口，那我们可以用它来杀阴山天尊吗？成紫心双剑了，
山天尊，你死期到了，紫青双剑，快追！剑合一，为什么双剑合一还是伤不了他呢？这就是因为青剑缺了口。成功了。
我会回来好好跟你们算这笔账。魔由心生，如今恶魔除，天下定，自清双剑也该功成身退。师姐，师父。